西双版纳市中心带冰箱、洗衣机能做饭的房子，一天需要多少钱？我是毛哥啊，我现在在漫天公园附近啊，现在有个粉丝啊来看房子，我们就要准备去看前面这个公寓啊，现在已经约好这个销售了，现在我们上楼去看一下。这个看一个是16楼的，哎，这个卫生间打开看一下呗。这个卫生间，你看马桶在这儿，浴室在这儿。啊这边的格局。这都是后配啊，你要的话他会帮你。对，没插电卡。没插电卡啊，这边也是一样的，他给配那啥了，挺好。你看那个锅呀，哎呀，这油还有油呢，这边拖鞋啥的都配好了。这个还是，像它这个还是个储镜的，啥啊？里面可以摆放是的。哎，它这大冰箱我感觉挺大呀，你看一下。冰箱是挺大的。这个好，哎呀，好多手啊，这回亮了，重新拍一下。它这个还是挺好的，它淋浴是在门一关在门一关在这个方向，完了这边是马桶，还算给它分开了点儿哈。这个大冰箱可真挺大啊，这是新的，这个大冰箱，这个买啥装啥都够了。这边房子是付3押1，对，付3押1。因为你这租是3个月的嘛。这个有个阳台是真挺好，放衣服啊，还是哎呀，这个是16楼的啊，这边的景观就好了啊，看一下这边的景观。这个景观好，你看，这个隔壁有人住呢哈，这边还有洗衣机，基本上都全了吧？这个面积也大，大概他说有60平，这空调啥的都有。他这个沙发在这个位置挺好啊，住这个沙发上吧，可以这个看电视，这电视也挺那个啥。今年全国包括哈尔滨啊，都特别热。这边是1.5米的床。这面呢也是个1.5米的床，坐着还是挺舒服的。当时是7月，我记得应该是7月10几号。不是7月10几号，跟我们家热，然后热的都不得了。当时在云南，我们在云南。是的。你看，就是这边属于你们，反正就拎包入住比较方便。这个环境也可以。您看看这个价钱吧。这个基本上就这样了。多少啊？有1800多钱，因为楼层高了。楼层高了啊，好像也好。等到冬天的时候，因为是我们冬天就觉得冷了嘛，夕照日是最受欢迎的。夕照日。爱过冬的老人他都喜欢夕照日。因为早晨东边升起太阳，一会儿好像就照过去了，反正太阳起来就。您再给争取价格吧。行，这个可以再咱们可以再商量。但是基本上都差不多这样，因为我们有几间了。你看我26房，18楼、17楼都做完了。这个是最顶楼是20，这是16是吧？这是16、20、18、17全都做完了。现在16有2间，14还有2间，因为单间都给人留下来，那个都订完了，四川的。现在住的还挺好的是吧？挺好的，因为我跟你说，我们家一个大爷，他神经衰弱，就住不习惯。第一晚来试住，第2晚觉得好，他把行李都搬来了。因为这地方比较安静，安静，就是你看我的那个床啊，包括这些东西，它都用的比较舒服。你在这里，我帮你们去过一千，它别的都没有，连那个床垫子都没有。您那个呢？您帮我看一下。他那就硬板儿，哎呀，那老太太跟我回来学，她说你都不知道，我那床头硬板我待不了啊。对，他这个是按照正常酒店的标准。对，你像我们这一套单子都300将近400块钱一套。都是好一点好的，你这都看这个就是，如果在这边入住的话，是定期的更换的。它是这样的，我们长租的话就用自己的单子，如果你实在没有，就是我给你提供的这个洗衣机就可以自己洗。又不是他如果啥都没有，我们可以定期帮你弄。但是现在我们家电家具全备齐全，洗衣机、你看冰箱都有，你就放进洗洗就烫了。就自己。它不会干啊？干了。那个赶上下午我们出去买了个新的，他自己用的床单啊，一会儿就干净出去了。对，你赶上那个，我们在那个酒店住的，你洗衣
机，没有洗衣机就一是没有洗到现在还没第二点你没有这种露台给你晾，有也有哈，就是放到里面的。 6楼还有专门晾单的地方，晾抻着一出了阳光一会儿就干了。但6楼没有这块的景观好。对，6楼没有景观。我这意思你要住这儿了，你到6楼可以晾单了，6楼有可大的露台了，那个纱我们都拴好了。哦，在外面晾。在外面晾一会儿就干。你看我大批量洗单子我都在6楼晾，像6楼有个大平台，特别大。他们早上有的人在这锻炼身体。哦。主要这边出行方便。那边一走州医院就是州医院大的医院了，版纳那个自治州州医院3甲级医院。好，别用上。然后呢，不像最好。就是说咋说呢？为什么我说呢？是说因为我们这个位置非常好。那大润发、沃尔玛超市都在这周围，对不对？公交车呢？公交车就在楼下，有6路、8路都有。啊，公交车近，医院近，就是菜场近。哦。公园也非常近。什么公园？叫漫天公园。啊，漫天公园。漫天公园是多大岁数免费呀？好像是60几来的那个免门票，拿那个老年卡。拿老龄卡免门票哈。我也有点忘了，具体得看。哦。白天30，晚上120。白天30，晚上120。啊，就是篝火晚会，就漫天公园里边。对，我听他们讲。是。这个就是老板娘了。跟我们那个网友打个招呼吧。Hello， 亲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毛哥的粉丝们来我家入住。再见。再见。哎，这期视频就拍到这里啊，下期视频我们再见。